变成是因为我之前在社会上工作一段时间啊，然后我之前虽然不是艺术学院的，就是我一开始是学电子的这样子，然后后来跑去念淡江的资传，就是比较偏设计的那一块，所以我的创作变成是说我会用社会的经验，然后到学院所赋予我的一些知识性的东西啊，或者是一些关于媒材的运用的东西。那所以我就把这两个东西进行一些交换的动作。大家可能有发现的话，因为像一些符号的因为会紧张啊，所以我的速度放慢了。我慢慢来，速度放慢，所以就是因为我在社会工作嘛，都叫旁观这样子，但是变成是有时候会想，有时候会有一种想要融入他们，可是好像自己又会变成某种创作者这样子，就是那个角色的游移，所以关于一些社会的沟通上面，我就会利用一些符号，比如说文字的符号。那我论述有讲到，就是说最简单的例子就是，比如说现成的调理包，或者是一些 SOP。那这些符号可以让人更加了解，就是更加于沟通。但是这个沟通的价值跟意义，可能就是我在处理的，就是说它可能消失了，它可能纯粹只是沟通而已，就只是一个符的东西，只是符号的交换这样子。对，所以我等于是利用艺术的展示行为，它变成是说它可以呈现，就是我会捡一些一些材料啊，就是废弃的材料，或者是一些大家即将被淘汰的材料。因为我家里住新庄化成路，就是算工业区啦，然后旁边也是工业区这样子，所以我习惯一些很旧的、很比较破烂的东西。然后这些东西对我来说，或许它一开始不是算是很破旧的。但是我一直到，因为我会向往台北市嘛，因为可能我会听一些国外的流行歌曲这样，然后我对台北市有一个想象。但是等到我会到台北市，用一些知识的东西，或者是一些国外的文化去判断我家的时候，就产生了这样的作品，就是说我就是利用我这样的姿态，然后但是它在形式上是具有一个知识性的，因为它用它的材料跟物件，它是有一个时间性的，就是它具有一个，因为艺术是展示时间跟历史嘛，所以我就是利用一个很简单的符号，然后去展现这样的一个深度，但是可能一般人觉得这个东西是很平常的样子。那跟永志应该认识到今年应该13、14年了。所以我今天应该是当做一个吐槽者来回答，待会如果有关，就是一个艺术家他私底下讲的啊，跟做的还有他在台面上讲的到底有什么不同，就可以作为这样的一个爆料者来跟大家聊一下这样。那我现在就是说利用时间写作，然后本身有一个正职的工作。那我们两个是住的都还蛮近的，等于就是算是摩托车10几分钟的距离。那这段车程其实就是我们讲就是比较是城郊啊，就相对于台北市来讲，新庄、五股、三重这一带，中间隔了一个疏洪道。那每次去找他的时候，都会骑这条路。那这一条路其实我差不多认识他多久，我就有骑多久，因为我也是在工业区上班。那这个城郊这条路，其实常常成为一种我写作的时候的材料，因为那种从工作过渡到写作，然后又
又在现实生活里认识一个，就是他也很喜欢谈艺术的朋友，所以我在这个界面之间切换，跟他都有这方面的话题可以聊。那当然要保持生活的步调，然后要工作，然后要维持创作，真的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那我在永志身上就是看到他，就是从当兵啊，在金门当兵，一路这样过来，我就看到他在这上面的坚持。我觉得他，我们常常在聊批评这件事情，因为批评这件事情，小说跟艺术其实有一部分是相关的。那我记得罗伯格里也有在1967还是63年，他有一篇随笔，他写的是说，在当时啊，作为新小说派的罗伯格里耶，就是对于当时对人们对他小说的描写，他做了一样这样子的回应，就是说，他说他认为现在的小说的批评者，批评者要做的工作往往比读者，甚至比做艺术这件事情还要来得困难。因为作为一个读者，其实跟书本或艺术品之间的交流，那无非就是说我看完之后我得到了什么。那作者在自己的艺术品或者是在自己的小说创作里面，他不需要去预设任何读者会看完他自己的作品之后的反应，所以这两个方式很自由。但是作为一个批评者，必须就他的一个社会性，或者是他到底他这个作品到底服务了哪些对象，或者是他产出了什么功能，然后来做一个剖析。那我觉得20-30年后过去了，我觉得现在的批评者啊，就是在这个当下，已经这个现代性已经变成是每个进艺廊的各位这样，就是说，我们都试图站在作品，或者是站在一本小说面前，去试图去问自己，是说它到底带给我的意义是什么？这样。然后，我就这个问题常常问永志就是关于他这个招牌动作，我问他是说，为什么你要去剪这么多现成的东西？它的意义是什么？这样。然后我印象很深刻的是，因为他显然是考虑之后才跟我讲，不是敷衍。他说你看到什么，觉得像什么就是什么。因为我觉得这句话好像一开始听有点生气，觉得好像在敷衍我，讲不出个道理出来，就想吐槽他。可是我后来想想，有一次我就是下班回去我就骑摩托车，然后就看到那个三重重新路那条路，那个招牌晚上很多，然后我就觉得那个招牌的那个横幅看过去，那个第一个字这样组合起来，蛮像一首诗的。就是很多招牌广告如果你沿路去看，或者是你捡个槟榔盒子，就烈焰红唇，你会觉得真美这样子。为什么会？我觉得那个是一种真的是不需要解释的东西。现成物跟观赏者之间的关系就是这样，就是看到什么就是什么。那如果你站在面前，你什么也没有得到，那并不是一个必须被解释的问题，而是作为一个艺术家他跟写作一样，他都会有个预设，他都会有个预设的隐形的读者去倾听他到底想要做些什么。也就是说，也许啦就我必须这样讲，就也许只是说你对他的作品比较没感觉这样子，但是再进一步去问他作品里面他要透露出来的日常生活经验，跟你的日常生活经验怎么交代这中间的交集，我觉得是比较是不需要的。所以我是很鼓励是说，如果有来看，也许2次3次去注意他，我自己是这样，就是说注意他选用这些现成物，它背后的，比方说它是怎么摆，或者是说它
他的行为，或者是多跟艺术家在透过作品以外去了解他的创作观，也不是理论，就是创作观，也许会对他的作品有更进一步了解。谢谢贝宇。那个其实贝宇刚刚提到一个非常有趣的状态，就是说其实批评好像我们都站在现成物的对立面嘛，然后或者说站在现成物的对面，然后我们应该要把自己丢到那个作品里面去考虑问题，去想说那个作品到底以什么样的方式呈现，就让我想到其实我其实一直都不是艺术圈的，就是我的求学背景到现在其实没有任何一个系所是注册在艺术或是美术相关科系，是理工科是社会学或者说其他的领域。我之所以转到艺术圈里面来跟大家缴获，其实是因为我在柏林念书的时候认识很多坏朋友，就是艺术家们，然后就带我去那个看表演或是玩乐，就是看表演啊，或者去画廊。然后大家应该大部分都是艺术相关背景的朋友嘛。如果不是的话，大家通常会遇到那个大家如果到画廊或者说到美术馆去，大家可能会遇到类似像抽象啦，或者说其实甚至包括这一次个展的作品，大家一看，大家常常就是会有很多只乌鸦飞过去，或者说会被很多问号打到，就是说到底这些在干什么？这些艺术家到底是脑袋有什么问题？我到底是在干嘛？为什么我会来看这种东西这样？所以我在跟朋友一起到美术馆去，然后在门德里安的画作前面问了我的一些朋友说：“我看不懂你可以告诉我说这个门德里安在干嘛吗？他要告诉我什么？”结果我的艺术家朋友们其实有点生气，他就说：“我们的艺术教育做得真差，王博你要用心看。”他们就是我问了好几次，还有包括不只是在蒙德里安面前，甚至在毕卡索面前的作品面前，然后也是问了这样，然后我的朋友就说：“你要用心看，你要用心交流。”我有一次生气了，不是，是有几次生气了。我就在门德里安或者毕卡索的画作面前坐了2个小时，一幅画作之前坐了2个小时。我想说2个小时共我真的是坐在那里，然后盯着他看。2个小时后，我打电话给我的朋友说：“我们去喝咖啡。”然后我请他喝咖啡，然后就说：“可以告诉我吗？”我坐了2个小时以后，我还是不知道他要告诉我什么。我的朋友超生气的，就说：“你到底是有没有用心看？门德里安门德里安毕卡索这个你怎么会看不出东西来呢？”我就说：“你到底是看出什么东西？我也不懂啊，对不对？”那我就跟他讲说，那他就说：“那不然讲一讲嘛，你看到什么啊？”我就说：“我就看到一堆颜色啊，然后门德里安嘛，然后看到一些色块啊，然后正方形、长方形，然后很鲜艳的颜色。”他就问说：“我的朋友这个时候那个艺术史的训练，就是学校教他的知识终于有用，来做那种艺术教育上，对我们这种圈外人来讲，你没有觉得门德里安的安排看起来很和谐吗？好像有。那你觉得他为什么不把那个黄色的这么大块的黄色跟这么大块蓝色这样子放在一起，要用好像大小不等同，然后好像要用黑线这样子给它放在一起呢？”我想了一下，也不知道，因为圈外人嘛，对不对？你也不知道怎么样回他，就是说看起来好像是有那么一点道理。然后他就从这里又推到毕卡索，我就说：“你看这个色块跟那个毕卡索那个立体派，他们都是一块一块的。”对不对？这个你知道，一块色块跟那个原来要画的东西中间是不一定有直接的关联。这个艺术圈真的很厉害。对，就是我们平常看到这个就是三角形就是三角形嘛，这个字就是字嘛，你不会觉得这字下面有什么东西嘛？可是艺术家，他在开始学受艺术训练的时候，他们开始要去把外在世界以一种新的方式呈现给你的时候，他开始动用了他的想象力。好，对。